是努力发光让你们看到我，只是你们找到了我的光芒。看不到他们说背面的光，会不会只是一种想象？知道了，我看不到。难道是我还不够相信天堂？都在这里，也一直在这里。心吧，因为我觉得我们之前大家明明有能力，为什么没有做到想象中那么好？是说就是没有做到应有的高度，我是这样觉得，所以我就觉得我们不至于。对，男团创始人，我知道是你们让我站在这个地方，没有你们我也不会在这里，我一定会拿我的实力对得起这个位置。没有达到一定高度来说，你的成团其实是没有意义的。你之前就是一个男团，你没有所谓再成团的时候，所以我觉得某种意义上其实就是，如果没有达到一定高度，其实我成团是没有任何意义的。站在曙光之下，真心的许愿望，我和昨天的我不一样。黑夜过去，地平线上，我就是那道光，温暖自己也给人力量，迎接青春的一道曙光。哇唧唧哇，烟曲家，请你继续支持他，谢谢。远不止于此，我们的旅程也才刚刚开始。 我希望能做到一些我想做到的东西，但是就不能光靠我自己。偷偷盖了一座城堡，你们真的都特别棒，真的谢谢你们让我站在这里，希望接下来我们可以多多指教。跟着你奔跑，这份喜欢希望不是一种打扰。这天又下起了大雨。啊，对，还有一个想说对不起，但不知道该不该说，就是好像是没有收一个太好的尾。但好像上台的时候看到你们，好像也没讨厌过吧。坚持下来的事情，就是我觉得我是愿意做，所以就不需要什么坚持不坚持。穿过风雨，小心翼翼，害怕惊扰你，你是否也能感受我呼吸？到四季看不见你，却能找到你眼睛。人群中爱你，跨越千里苦苦寻觅，终于找到你，每一步都是爱的。